为纪念陈发科先生进京传拳90周年，北京体育界、武术界代表、河南温县陈氏太极拳代表、秦皇岛李京吾弟子、济南洪军生弟子，以及各地陈氏太极拳传人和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成员齐聚北京温都水城，共同缅怀一代宗师陈发科先生。2018年是陈发科先生进京授权90周年，同时也是雷慕尼先生诞辰110周年、陈兆奎先生诞辰90周年，因此本次大会得到了社会各界的热烈响应。原中国武术协会主席李杰、原北京市体委主任万进庆、原中国武术协会副主席吴斌、陈氏太极拳名家陈小旺、田秋信、陈武兴、田京苗、李恩九、张玉杰、吕德和、梅默生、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荣誉会长冯秀芳、北京市武协副主席、北京市陈氏太极拳研究会会长王洪恩等领导和嘉宾出席了纪念大会。大家以武会友，切技论道，共同探讨中国武术的博大精深和陈氏太极拳传承与精妙。太极艺人陈发科先生及他的弟子雷慕尼、田秀臣、冯志强、陈兆奎等先师们，就是要继续不断地发扬光大太极精神，练好拳，做好人，造就健康体魄，做好传承发展，为国家全民健身战略目标贡献最大的力量。我想要说的就是，作为武术人，我们永远不能忘了武术先贤，几百年、几千年，没有他们的努力，就没有我们武术的今天。1928年，陈发科公应邀到北平授权，才使得有300多年历史却只流传在陈家沟一隅之地，一姓之众的陈氏太极拳家传拳术走出了陈家沟，落户北京。这是陈氏太极拳发展的一个重要里程碑。陈氏太极拳最初一直是陈家世代相传，至陈长兴传了外姓杨露禅，陈氏太极拳才流传于社会，并派生了陈、杨、吴、武、孙五大太极拳流派。陈发科，陈氏太极拳第9代传人，陈氏太极拳承前启后的一代宗师。1928年，陈发科应邀赴北京授权，他以挨着何处何处击，将人击出不见形的高超技艺，受到北京武术界的叹服，从而在北京站住了脚，开始传授陈氏太极拳。现代太极拳呢，很受世界各地人民的欢迎，同时呢，越来越多的人认识、了解、参与，这给我祖父陈发科1928年来到北京，把陈家沟的太极拳带到北京，是分不开的。很多武术界的老前辈啊，那个时候就都流落到一些大城市，其中就北京是皇家之地啊，那个上海、天津、那个广东这一带都去了，很多老前辈都有。北京当然有很多拳种拳派不同的教，当时是提倡武术，我国提倡武术为了强中建国，有这种口号。陈木发科先生呢，他从陈家沟来到了北京，把陈氏太极拳从陈家沟带到了北京。那么这个也是首次京城的这个太极拳界开始认识陈氏太极拳。陈发科在北京授权30年，一直致力于陈氏太极拳的传播。现在流行的陈氏太极拳一路83式
二路炮锤七十一式就是那时流传下来的。现在这个八式三式呢，在全国乃至于全球正在疯魔。顾留心、沈家征他们出的那本书《陈氏太极拳》一书，现在那是我们国家陈氏太极拳出的第一本书，这个在全国都有销售，好多练陈氏拳的喜欢陈氏太极拳，几乎人手一本。陈发科技艺高超，教学有方，培养出了孙凤秋、洪军生、李建华、雷慕尼、田秀臣、李京武、陈兆奎、冯志强等一大批优秀的弟子。随后陈发科弟子们和再传弟子们以北京为中心，把陈氏太极拳向全国传播开来。陈发科陈老师教的下面那些老师们，他就在推广和发展陈氏太极拳。到了他们身上，各个人有自己的特点，冯老师就冯老师的流派，是吧？李金武李老师就李金武李老师的流派，田秀成田老师传下来的这些学生们又和这两位又有不同，雷慕尼雷老师也有自己的风格特点。所以现在练的虽然这个有些表面表现不一样，但内在的东西都是一样的。所以通过这么发展以后呢，我们北京的陈氏太极拳相当好。都门太极救尊阳，迟缓柔和善胜场，不义陈君标义志，禅思进士特刚强。陈发科北京传拳改变了谁知豫北陈家记却赖济南杨氏传的局面，使得只流传在陈家沟一姓之中的陈氏太极拳走出了陈家沟，是陈氏太极拳发展的一个重要的里程碑。著名陈氏太极拳名家马洪先生在陈长兴正宗拳架传真的文章中曾写道，时至二十世纪，陈长兴曾孙陈氏第十七世、太极拳第九世宗师陈发科，从1928年离开陈家沟赴北京传拳，直到1957年去世，30年一直住在北京传授家传的老架、大架、低架、传统拳，一路八十三式、二路七十一式，北京武术界尊其为太极拳大师，并赠金盾题写太极一人。纪念太极先贤的目的是为了传承，更是为了交流和发扬。参会专家在缅怀陈发科历史功绩的同时，也对陈氏太极拳的练习方法和经验技巧进行了深入的交流和探讨。河南陈家沟代表陈小旺结合自己多年的练拳体悟，向大家详细介绍了练习陈氏太极拳常见的一些误区以及纠正方法。也不能够到位啊，不能够到位的地方叫什么？叫运动当中的误差。我要练开始了，动了，脱了，扭腰了，肩架了，这些都属于运动当中的误差。现在还算不算？不算了。为什么？原来的撅屁股挂腰，运动误差在腰，把这个误差缩小了，它就不算了，知道吗？主要是这个根呐、这个脚要放正，再有就是那个立身中正，不偏不倚，在太极拳论当中有说法。螺旋缠丝，有人讲螺旋就是缠丝，缠丝就是螺旋，其实不然。什么是螺旋？什么是缠丝？螺旋是以自己身体为中心的旋转叫螺旋，以客体为中心，我的缠南，这叫缠丝。缠丝它是运动轨迹，不是谁发明的，你在没有人的时候。那么
咱们可以看到蟒蛇抓住猎物，它在沉思，通过延伸往里杀劲儿，使置物力动物窒息，它叫沉思劲儿。我们再看鳄鱼在水里面抓住猎物以后，它就通过螺旋把猎物滚到里边，螺旋沉思不是一回事。应该知道牵牛花在竹竿上爬，谁教它来的？它是运动轨迹以客体为中心的缠绕，叫缠丝。相比于其他太极拳，陈氏太极拳的显著特点就是发劲。洪军生弟子李恩九亲身示范太极拳的手臂发劲动作，并结合具体的套路向大家直观展示了陈氏太极拳的蓄力和发劲。经过交流和探讨，大家加深了对陈氏太极拳的理解，肯定了陈发科进京传拳对陈氏太极拳发展和普及的重大贡献，谱写了陈氏太极拳发展史上新的篇章。为促进陈氏太极拳的传播和发展，在纪念大会上，2018年度获得北京市西城区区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传承人的谢志根、田秋信登台进行了证书展示。同时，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还对获得2018年度风云人物、优秀站长、典型人物颁发了荣誉证书。田秋信、张宇飞、冯秀芳、张玉海、田秋茂、张永俭、黄菊芬、汤振如荣获风云人物荣誉证书。谢志根、田京苗、王永琪、卢春、邹桂兰、智正赫荣获优秀站长荣誉证书。王代丽、白苏禄、杨德厚、田京苗荣获典型特点人物荣誉证书。同时，大会还为新成立的陈氏太极拳培训基地陈氏太极拳辅导站举行了授牌授旗仪式。授旗仪式结束后，参会嘉宾还向陈氏太极拳研究会赠送了太极伊人，弘扬传统文化，传播中华武术，一代宗师功高德厚，太极神功桃李天下等书法作品，表达大家对一代宗师丰功伟绩的缅怀。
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举办了本次大会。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创办于1983年，当时我国正处于改革开放初期，百废待兴，万象更新，武术也迎来了复兴的春天。各种武术机构、武术组织如雨后春笋般不断涌现。到83年，陈氏太极拳在北京以及在全国已经有了很大的影响力。那这个时候就开始由冯先生和他的这几个师门的师兄弟姐妹们共同商议要筹备陈氏太极拳。经过半年的充分准备和酝酿，于这个83年的4月份上报北京市体育局、北京市武术运动协会、北京市民政局，经过批准，于83年的6月26号正式成立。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的成立，标志着陈氏太极拳在北京的传播进入一个新时代，同时也迎来了陈氏太极拳的重大发展机遇，为陈氏太极拳走向全国、走向世界奠定了良好的基础。在这个陈氏太极拳协会成立之后呢，那北京的这个陈氏太极拳的发展就更为迅猛了，包括对于境外的这个陈氏太极拳的组织机构的带动呢，那也是起到了非常大的这个推动作用。这个研究会啊，刚开始的老会长还是这个冯老师，冯自强老师。这个阶段呢，冯先生带领这个研究会以及他的师兄弟的姐妹们呢，共同的组织各种培训，啊，然后境内的、境外的呢，都在共同的挖掘、整理、传授陈氏太极拳。70年代，日本有这个访问团，就友好日中友好交流的一些活动，其中他们日本就来了一个空手道。空手道的组织，这个空手道的组织的头叫三浦英夫，哎，我们北京武协就作为体委出面，请他们来参加我们的欢迎会。那当然也吃饭啊，这个玩啊，大家一块交流，有翻译说一说，哎，你这个空手道怎么回事，你的武术怎么回事，太极拳怎么回事。我们觉得交流的最好的拳种就是太极拳，它比较文明，很安全，万一动个手也没关系。那当初有个日本的这个头，他就说，哎，我试试看。冯老师就说，来，我们来摸摸手。哎，那他们也不知道，翻译翻过去叫摸摸手，实际上就是你用个动作，我来破你。那他过来一抓就要擒拿吗？哎，抓了半天抓不住，为什么？化了，化了就他就抓不开了。一使劲儿，一化，一使稍微再给一点化，那个化劲儿，那个对方就出去了，哟，很惊讶。从此这个人就改了，以后就不教这个三浦英夫啊，他就不教那个空手道了，他就专门到中国来带了他的学生来学太极拳。陈发哥老先生从陈家沟把陈拳带到北京，他是带出陈家沟的第一人。那么呢，冯志强呢，可以这么说，是从北京传向世界的第一人。冯志强先生继承和发扬陈氏太极拳，并结合胡耀珍先生的心意六合内功和自己多年的练功体悟，创编了陈氏心意混元太极拳，从而为陈氏太极拳的修炼提出了更高深的理论功夫，指出了更具体的修炼境界。
陈氏太极拳研究会第二任会长冯秀芳，继承先辈遗志，高瞻远瞩，继往开来，陈氏太极拳研究会不断发展壮大。2015年初，王洪恩被推选为陈氏太极拳研究会第三任会长，在他的带领下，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走上了高速发展的快车道。截至2017年底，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共有17个培训基地，33个辅导站，会员达2303人。在近3年参加的国内外重大比赛中，共获得金牌318枚，银牌236枚，铜牌211枚。如今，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已成为国内外太极拳界首屈一指的太极文化传承机构。我觉得王洪恩做了很多这样的工作，很不容易，能够把一个太极拳的这个本来一个这么一个研究会啊，你扩大到这个不管在北京发展，而且还推到其他省市，对北京城市太极拳这些爱好的这些朋友们还到北京来。今天我们看到有很多这样的这个队伍，这个非常好，王洪恩做了很大的贡献。老会长呢，他是把我们北京陈氏太极拳带向世界，走向全球的第一人，这给我们后人树立了光辉的榜样。我们一定要不负他老人家的众望，要把北京陈氏太极拳沿着他走过的路继续发展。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上下而求索。北京陈氏太极拳研究会将借助这次纪念大会的契机，继续秉承传承太极文化、服务人民健康的宗旨，不断挖掘太极拳的文化内涵和精神实质，进一步弘扬和普及太极拳，让它为人类造福。